挑战扮演随机 BOSS 并且赚100万第2期，让我们看看本期可以抽到哪位 BOSS 呢？想让我扮演哪位 BOSS 可以打在评论区。本期主角卡德尔黑鹰。卡德尔黑鹰是迷雾荒岛地图里驻守在折耳根 BOSS 点的小兵，他没有出众的特点，伤害低，根本没人打。本期伪装，他看看能不能骗到玩家。Hello， 大家上午好，中午好，晚上好，你爸你妈好。我依旧是那个吃饱饭没事干的那个小主播阿旭。本期扮演的不是 BOSS， 但他也是迷雾荒岛里的小兵。那么好，今天就让阿旭老师带你们扮演野怪，究竟可以扮演成功吗 ？OK， 我们废话不多说，多说是废话。首先我们必须要有长空猛禽衣服，然后再来一件3级甲带巧克力搬砖，还有一个5级包进去以后放背包里。最重要的45或者其他冲锋枪，最后一个3级头，战备值正好45万。趁这个时候，我们来赞赏里寻找一个幸运安排装备。OK， 同意了，直接给他安排一套猛攻套装。OK， 我们一切准备，就去迷雾荒岛单排猛攻。可恶的7、8粉丝，旭旭不就不小心睡了24小时吗？结果一觉醒来竟然有1500条催更的信息，结果更了之后没有小心心，有没有免费的小花花呀？呜呜呜！他哥的没有人支持，直接躺平了。嘻嘻，开玩笑的啦，回馈粉丝才是真的。阿旭还是那句话，活跃粉永不缺。看看这期有没有您，没有的话也不急，说不定下次就到您了。最后旭旭快突破50W了，大家能不能帮帮忙？首先我们把这个小兵打了，以免暴露身份，然后我们直接装人机走路，等待睾丸上钩。趁着没人的时候，先来欣赏一下等人阶段。他哥的怎么有人打断我啊？他哥的我们继续装看看能不能不要怀疑我。敬酒不吃吃，罚酒直接花生米喂饱。即使我是一个黑鹰小兵，你也打不过，还想跑直接追。你好，我是丁丁。你好，我是真真。一波妖者直接拿下。Thank you。发现前面又来了一个乞讨小哥哥，直接打。我靠，没想到不是我的但是遇到45同行了，他应该没发现我是真人，直接偷袭。来一颗辣妹子火热一下，成功拿下，看看爆率怎么样？又是一坨什么狗屎爆率啊！跟踪一个小乞讨，我们直接被刺。赶紧过去看看爆率。金光我，他哥的直接黑化。Thank you。直接起飞了，他哥的直接猛攻辐射区。你好，乞讨大哥，我知道错了。好机会，2个做乞讨拿起来了。等他们打完，直接渔翁得利。好机会来了，让你打我直接坐下。没想到刚来到辐射区又有脚步，他没头盔打爆头线。金色 P90直接的吃了，还是极品穿甲弹头的，开点箱子。听脚步，我们直接辣妹子堵住。哎，不是，怎么没有伤害呀？臭乞讨太狡猾了，直接花生米喂饱，还敢追，让你尝尝极品 P90的威力。我操，怎么又爆了一个金光啊？我乐格斗金色极品双词条7级包无敌了。不是兄弟，还有大货，这下走出大山了。捡了一把卓越 P90，把没开的箱子开了。小老鼠还以为我是人机呢，直接上。拿下一个又来一个，真是葫芦娃救爷爷。我乐个斗臭土鸡仔真把我当人机啊！最后去叔叔开一下矿车，检查一下路屏，看看路上没 OK， 路上了就。你妈了！